我们在这次的圣诞大战当中，我们有准备一段惊喜送给教练团以及呢每一位选手，也请呢我们现场所有朋友将你的目光锁定那一幕。哎，爸爸，今天是你生涯职篮执教的第一场比赛，希望接下来呢都可以顺顺利利，每一场比赛都能非常的精彩。过往你可能不是最优秀的球员，不过我相信接下来你一定会是最厉害、最棒、最有内容的教练，加油喽！我加油，我爱你 ，Love you。那还要祝大家圣诞快乐 ，Merry Christmas， 阿布圣诞快乐。这阵子呢，看你为了比赛很认真、很努力的在练习，辛苦你了。虽然圣诞节不能一起过，但是在我心里，你永远都是最棒的。噔，祝新竹街口工程师首战旗开得胜，加油 ，Love you。工程师队，圣诞节快乐。我们是林毅人的爸爸妈妈，林毅人在这里祝你圣诞节快乐，我们一家人永远永远关心你，支持你，工程师队战勇猛，工程师队加油加油，林毅人爱你哦。今年你加入街口工程师这么棒的球队，新的赛季祝福你场场大三元，圣诞快乐！哥，肉麻的话留给你妹妹就好了。祝福你在新的赛季能够有非常优秀的表现。很可惜不能常常到场支持，不过我会买好爆米花，在电视机前面帮你加油，圣诞快乐！另外，你好幸运啊，可以加入一个这么棒的团队，街口支付工程师，又可以延续你打篮球的梦想。我知道以后每一场都是硬仗，那你就是 do your best， 全家人都会在后面支持你，加油！一凡，先恭喜你还在坚持自己的梦想，看到你在球场上的表现，真的为你感到开心。你是一个有想法、有执行力的球员，让身为学长的我以你为荣。希望你和工程师篮球队在新的赛季有好的成绩与表现。最后也祝你圣诞节快乐，身体健康，加油！嘉瑞，很高兴看到你在这么优质的联盟跟球队打球。那从你热身赛的表现，教练发现你心智、心态上都有明显的进步。那教练知道你不止这样子，那期许你呢可以持续的进步，为球队带来好的战绩。新竹工程师加油，嘉瑞加油，工程师加油，为你的梦想前进加油。 Hello， 我是嘉瑞妈妈，希望工程师大胜，嘉瑞加油，生日快乐，我爱你们哦。泽毅，圣诞节快乐。我知道你最近都在忙球赛的事情，出门在外好好照顾自己，希望在球场上能看到你花光花热。妈妈跟姐姐都是你头号的粉丝，为你加油加油，爱你 Jimmy。 Hello， 各位新竹街口工程师的球迷大家好，我是潘冠汉的太太冠汉 Surprise。 你一定不知道我会录影给你吧，我知道你最近都非常认真练球，也在外面找教练上课，所以在这边我要祝你新的球季能够打出好的成绩，也能对球队有贡献。最重要的是希望你不要受伤，对自己再更有自信一点。最后我要祝大家圣诞节快乐。爸爸是大吉大的，爸爸大有爱你，爸爸大有爱，爸爸大有爱你，加油。大家好，大家好，我是宋雨仙的妈妈啊。今天因为有工作的关系，所以没有到现场为大家加油啊，宋雨仙，我会守在电视机前面，帮你们加油，妈妈希望你
再接再厉，哦，以你为荣，爱你哦，新竹工程师，加油加油加油！妈妈加油 ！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郑伟的妈妈，感谢工程师这个团队，给热爱篮球的球员们有个很好的发挥舞台。希望郑伟在这次比赛中也能够有好的表现，预祝工程师旗开得胜。哥哥，哦，不是，是台哥，希望能够在之后的每一场比赛都能够射爆对手。我们是你最坚强的后盾，加油！星汉，谢谢你在每次辛苦的练球之后，都还是愿意进厨房为女儿做副食品。新球季开始了，预祝新竹街口工程师勇夺冠军 ，Love you， 爸爸加油！我是高宝的爸爸，高宝加油，工程师加油！加油，生日快乐！祝新竹工程师旗开得胜，国豪哥能够在开幕战大展身手，大家圣诞节快乐。Hello， 我是豆哥，祝你圣诞节快乐，国豪加油，新竹工程师。新竹街口工程师全体队员祝你们圣诞快乐，国豪。妈妈希望你在往后的每一场比赛都能够全力以赴，也期许你以后的日子会越来越好。加油，杰姨，你挺过这些困难，站在职业篮球的舞台，接下来会有更多的挑战的，加油，我们都会支持你，工程师加油加油。那球队里面要听学长的话，我们要尽量跟教练学习，把所有的技术学到最顶端，好不好？我们一起加油！嗨，赛季终于开始啦！我知道你一直非常的努力，也很认真，然后也非常的珍惜这次的机会。不过呢，我希望你可以不要给自己的压力太大，在之后的比赛都保持着平常心，不要想太多。只要你在场上都做好自己，不要留下任何的遗憾就好了。当然，我也希望你可以记住你自己的初衷，就是 believe in yourself， 你永远都要相信你自己可以做得到。然后我也会一直支持你。最后呢，就祝福你一切顺利，加油！兄弟，圣诞快乐！天心冷了，要好好照顾自己。26日要开始比赛了，我期待你的表现，你可以的，加油！我们全家都为你加油。加油加油再加油。哥哥这几年辛苦你了，然后在台北这样奋斗，然后一样是那一句你自己就是的那句名言 believe in yourself， 加油。阿土快真重的哈，加油，拜拜。挺好，开幕典礼的比赛加油啊，圣诞节快乐。挺好，开幕战加油，然后圣诞快乐。嗨，浩弟，虽然没办法去现场帮你加油，但是你永远都是姐的小骄傲。然后希望以后你可以保护好自己，不要让自己受伤。圣诞节快乐，加油！新竹街口工程师14号田浩，祝你旗开得胜，圣诞快乐！田浩，圣诞快乐，祝你26号旗开得胜，加油！田浩，圣诞节快乐，比赛加油！田浩比赛加油，然后圣诞快乐，加油加油！田浩 ，MVP 就是你。加油！浩弟，这周是你的第一场比赛，希望你能把这波球赢得第一胜。加油，新竹工程师加油！浩弟，圣诞快乐！比赛加油！赞！哥哥，比赛加油！圣诞快乐！哥哥，快乐！安妮，安妮，然后 kiss bye。祝工程师加油！我们是工程师52号荣誉胜的家人，我是爸爸，我是妈妈，祝大家圣诞快乐，身体健康。阿长，虽然我们不能到台湾看你比赛，但是我们会在你身后支持你的。阿长加油，工程师加油加油！爸，谢谢你每天努力的工作，让我们可以好好的学习和成长。
虽然你常常没有时间陪我们，但我知道你的辛苦。祝爸爸圣诞节快乐，爸爸我爱你，我支持新竹工程师，新竹工程师，新竹工程师的冠军。